现在开始就靠你照顾大仙。你打算几时结婚啊？我们只是朋友，都还没有开始，怎么结婚呢？自从他流产以后，就变得有点神经质，时不时做出一些出乎意料的举动。我真的觉得很累，现在一看到他，就有一种无形的压力啊。谢谢你，愿意听我发牢骚。你们在做什么？你怎么会在这里？这句话应该我问你才对吧？纪文，没有误会，我可以解释的。好，你说。你看看，医生说我的卵巢癌指数偏高，不排除患有卵巢癌，医生还说了什么？要做进一步的检查。你到底有没有把我当朋友的？发生这样的事你却不跟我说。我原本想要告诉你的，我想要让你来陪我拿报告。可是你最近不是心烦吗？我不想给你添麻烦，但其实我是很害怕的。我拿了报告以后，我想找人倾诉，可是除了你，我也没有什么朋友。我是真的很需要人陪，才打电话给德康的。是啊，刚才他的情绪很激动，我安慰了几句。对不起，是我太敏感了。不是，幸好你帮我们叫着，不然搞到你们夫妻之间有什么误会，我就是罪人了。那你什么时候再做检查？过几天吧。没事的，医生不是说了，只是怀疑，还没有证实吗？是啊，你先不要担心，做了进一步检查，我们再打算。谢谢，谢谢你们，还好有你们，不然我想找个人商量都没有。一路上回来，你都没有开口说话，在想什么？是不是还在怀疑我和凯琪？不是啦，我是在担心凯青的身体状况。他没有家人，如果真的病倒了，会很惨的。不过说真的，刚才的事，你也不能怪我。你不是说过凯琪是你的好朋友，你对她完全放心吗？她是我的好朋友，可是她也是女人啊。刚才看到你们那么亲密，我误会也很正常。我觉得你总是对我没有信心，为什么？是不是因为你说的那个梦？没想到，我一直努力想要证明自己，结果却败给了一个梦。跟我的梦没有关系。算了，我只是一时失去理智。现在大家都说清楚了，没事了。你先休息吧，我去洗个澡。你身上的香水味跟我的很像，你用的牌子跟我一样吗？你的鼻子还真灵啊，是你用的那个牌子。
老婆，我跟你已经离婚了，你不要乱叫啊！来这里干嘛？反正我现在这么有空，就是来帮忙喽。以后我都来帮你的，你就不用那么辛苦了。我已经习惯了，不用你可怜。真好呢，怎么没事来帮你？去买材料了。哦，做梦你？那个，什么事？有事就快说，没事就滚开，不要打扰我。老婆，你可不可以把主屋给卖了？什么？卖屋子？那我们住哪里？你先听我说完。我们把这间3房4的卖了，然后买一间2房的，就可以套一些现金来用。我现在没有工作，没有收入，有了钱，我们就可以做一点小生意。卖屋子这么大件事，我得跟正好商量。哎呀，房子是我跟你的，卖不卖都不关真好的事。谁说不关我的事啊？姐的事就是我的事，你要卖屋子，做梦。当初这间房子是我在供的，我需要用到钱，为什么不能卖？还可以替你姐还债，这是不是一举两得？就怕你想一个人私吞啊，姐，如果你听他的话，你会后悔的。正好说的对，屋子我不会卖的。那你借我一点钱吧，我有急用。多少？1000。为什么你需要这么多钱？我几张信用卡都欠了钱，如果再不还的话，可能会被银行告的。请你帮帮我，借我钱吧，我求求你了。姐，这笔钱是要还希文的，你忘了？1000块也不够还他，等凑足再说吧。拿去。关手机呀！喂，慧玲啊，慧玲，大仙怎么样了？在房里，刚睡着了。他怎么突然病倒的？他前2天就开始喉咙痛，好像是感冒了。我就要去看医生，他又不肯。他这个人就是这样，生病了都不肯看医生，医生又不会吃掉他，不懂为什么这么怕。怎么办？体温越来越高，哎，要不要送去医院啊？没关系，我有办法。是什么啊？羚羊须啊，幸好上次我都买了几包。大仙发烧的时候啊，只要喝羚羊水就会退烧了。你要记住，只要买羚羊须来炖就可以了。如果是普通的感冒或者喉咙痛，泡一点陈皮水就好了。不过如果有发烧的话，一定要喝羚羊水。对了，大仙爱吃甜的东西，加一点冬瓜糖，味道甜甜的，容易入口。你真的很了解大仙。了解一个人是需要时间的，以后你有一辈子的时间跟大仙相处，还怕不会了解他吗？快去喂他吧。大仙，大仙啊，起来一下，啊，起来，喝羚羊，哎，起来，靠在我身上，慢慢来，慢慢，小心你的头。OK，这个有一点烫，慢慢喝。
很好，再喝一点，再喝一点。给。大仙喝了羚羊就会冒汗，你要记得帮他擦汗，要不然他会着凉感冒的。我知道了。不好意思哦，我接个电话。正好，你可以照顾一下大仙吗？店里出了点事情，我需要马上回去处理。可是他不开去外汇。谢谢。公司接下来将会设立一家投资公司，准备进军房地产。投资公司将是独立运作，不会跟洁雅贸易在营运上有任何的挂钩。公司是打算转型吗？不是转型，是多元化发展。可是我们对房地产这块领域并不熟悉，如果贸然投资进去，会不会不太妥当？最近我叫凯晴收集了很多有关房地产的资料，现在还在起步阶段。不过你们放心，我们会谨慎投资的。那投资方向是什么？我们的主力将会放在新楼盘，大量购入店屋或是公寓。等到新楼盘建成之后，价格自然会上涨，之后再转售出去，就会有很可观的盈利。今年的经济低迷，我估计接下来1-2年也会是这样。不过2年之后，房地产将会蓬勃发展。这个时候入场是最佳的时机。我们的美容产品业绩正在节节上升，这个时候调动这么大笔资金，会不会有点冒险？我跟霍先生谈过了，美容产品的市场竞争会越来越激烈，所以我才打算进军房地产。当然，我们的公司主力还是着重在美容产品，至于这一点，不会有任何改变。不过呢，我们会另外成立一间公司。负责房地产，投资公司总经理一职将由黄德刚先生担任，而希文则担任投资公司总决策人，并且要兼任洁雅贸易工作。不管是投资公司还是洁雅贸易，我希望大家能够继续努力，把公司发展得更成功。谢谢。那好了，如果没有其他事，今天的会议就这样，散会。拿去看看，这些资料是有关房地产公司的运作和执行。公司要进军房地产领域，怎么从来没听你提起过？当初我向爸提议要进军房地产的时候，他也非常犹豫，所以我想等到时机成熟再告诉你。明白。我也知道你一直都想有一番作为，所以我才向爸提议让你当总经理。谢谢你了。我们是夫妻，你谢什么？对了，滨海湾、圣淘沙、玉朗这3个地区的房地产，你要多留意。有什么特别的原因吗？这3个地区的房地产未来几年会大大增值。你怎么这么肯定？从一些发展计划看得出来啊，滨海湾、圣淘沙要建赌场，市中心的发展已经到了饱和点，而西部的发展还有很大的空间，说不定政府要在西部打造另外一个玄城威。我倒不觉得建了赌场而有所改变。圣淘沙地区偏远，没有很多人会想要住在岛屿上。西部向来是工业区，更加不会成为居住首选。有赌场的地方就会刺激旅游业，也能抬高那里附近的房价。工业区更不用说了，有就业机会的地方，自然就会有人潮。好吧，你是决策人，你决定。由我当决策人是爸的意思。我也希望你能全权负责。不过，在你执行之前，先准备一份计划书给我好吗？没问题。希文有怀疑什么吗？
表面上他已经释怀了，不过我感觉他对我还是没有信心。那这一阵子，我们是不是不要见面比较好啊？没事的。对了，有没有兴趣投资房地产？我有内幕消息，稳赚不赔。可是这么做会不会跟投资公司的利益有抵触啊？你和我都不方便出面，所以我需要你找个信得过的人帮忙。我明白你的意思，我会去安排的。这件事多少有风险，你 OK 吗？我相信你，只要是你想做，我都会去帮你的。我就知道，不管做什么事，你都一定支持我。你醒啦？我盛了一碗粥给你呢，趁热吃吧。来，小心坐下来哦。谢谢。慢点，慢点。来，怎么样？先好一点了吧？嗯。我看一下，还好，烧都退了。你应该很饿了吧？多吃一点。那个粥你煮的？为什么那么问啊？没什么，味道有点熟悉，好像以前吃过。啊，谢谢你啊。大仙啊，在想什么呢？你怎么知道羚羊须可以退烧？我特地打电话去问我妈，你咯都不肯看医生，我只好另外想办法。干嘛那么问啊？随便问问的。哦，你到了。好，那我先过来。哎，你回来的正好，我出去一下，你看一下店哦。哦。没啊。啊，到了。OK， 叫我拿去卡包给你。好。哎，谢了。正好。慧玲，大仙怎么样了？好多了，今天都回来了呢。上次我去了大仙家，发现已经没有羚羊须，还有冬瓜糖。我经过药材店，顺便买了。不好意思哦，整天麻烦你。一点都不麻烦。你真的很了解大仙的口味。上次你煮的粥啊，他吃得干干净净。怪不得我觉得那粥的味道好像吃过，原来是正好煮的。该走了。哦，拜拜。拜拜。两位想要吃什么甜品啊？我们的黑糯米特别好吃。然后呢，我会介绍红豆汤。哎，老板，想吃什么？坐坐坐。啊，OK，艾文怎么会在这里？吃吧，那就来一碗吧。
马上来。哎呀，我自己来，你回去吧。没有关系，我来抹就好了。老板娘，还要点些什么吗？你自己看看这个是什么？为什么里面会有一只蟑螂？不可能的，我们店里很干净的你。什么都别说，明明就是有一只蟑螂在这里。先生，我们的甜品是不可能有蟑螂的。你看我们这里很卫生啊。难道蟑螂是我自己放的吗？就是因为你们的店不卫生，才会有蟑螂出现。怎么办？这样吧，我们免费送你5份甜品，任你选啊。我现在还吃得下吗？你们做生意的态度这么差，我一定要打给报馆和电视台。不要不要，千万不要！先生，不如你告诉我们应该怎么做才能补偿你？很简单，赔钱啊！不赔的话，我就免费帮你们宣传，让全世界都知道。那你要多少啊5000。5000？你干脆去抢啊！我连50块都不给你啊！不给是吗？我现在就打给报馆，再打给电视台。千万不要！这位先生，凡事好商量，你先不要那么激动。还有什么好商量的？你们都不赔钱嘛？赔，我们一定会赔你。不赔。不好意思，我们商量一下。商量什么啊？走了啊！我看这笔钱非赔不可啦，钱没了还可以慢慢赚回来，要是信誉没了，甜品店就完蛋啦。姐，我觉得不要赔了，他根本是来敲诈，我觉得是他自己放的。哎呀，算了啦，我真的不想把事情闹大，就当做是破财消灾吧。那我去跟他谈谈。你，这位先生，我们是做小本生意的，5000块真的有点太多了，不然这样吧，一口价3000，如果您不能接受的话，我们也没有办法了。好啊，看你这么有诚意的份上，3000就3000。这是我的联络号码，如果明天我收不到钱的话，你们就准备看新闻吧。证据呢，我已经拍下来了。你看他死人样子，姐啊，不能被他威胁。算了，我真的不想把事情搞大，要不然啊，生意根本不用做了。艾芬啊，明天我就去拿钱，你帮我拿给那个顾客。嗯。老公，那个狐狸精也在。我的怀疑果然没错，艾芬这个贱男人又想欺骗姐。哎，你好，怎样？钱准备好了吗？放心，不会少你那份的。拿500。我有事先走了。拜拜。谢谢合作。你老公这么疼你，有没有什么奖励啊？你还要奖励？叫你把祖屋卖掉，你又没有办法，不然何必那么辛苦赚这几千块？卖房子是大事，需要好好的计划。不过你放心，我一定有办法说服他卖房子的。到时候卖了，所有的钱都给你，好不好？好啊。你老公对你是最好的，对不对？对，你们在等我啊？事情都解决了吗？当然，那个人答应我以后不会再提起这件事情了。他还当着我的面前把手机里面照片给删了。是吗？我知道你心痛那些钱，不过这也是没有办法的事，就当做是破财消灾好了。为了避免以后这样事情再发生，我们应该在店里装 CCTV。我有朋友是做 CCTV 的，不如明天就叫他来装。不用了。这种事一定还会再发生，这一点钱是不能省的。只要没有你，这些事都不会发生。你在说什么？原来你回来是为了骗姐的钱，你根本没有跟那个女人分手。为什么一次又一次的骗我？我承认我没有跟小娜分手，不过我这么做是有苦衷的。小娜说，如果我不给她钱，她就会来找你麻烦。够了！
我已经厌倦了你的谎言，你马上跟我滚！老婆，姐，我们报警吧。哎，不要报警！如果不是看在你是文放的爸爸，我早就报警了。你快走啊！老婆，走。我走就是了。我为什么这么笨，竟然相信他已经回头了？幸好这间主屋没有被他骗走，要不然太便宜他了。我真的是有眼无珠，竟然相信这个男人，三番四次的给他骗钱。姐啊，不要去想那个臭男人。你有我，你有文芳，我们永远会在你身边。进来。我的计划书你看了吗？之前我不是说过要把投资重心放在滨海湾、圣淘沙、玉朗这3个地区的吗？为什么你没有把我的建议纳入计划书里？不是没有，只是暂时还没有放进去罢了。这是我们的第一笔投资，理所当然要寻找最有商机的地段。我认为靠近市区的楼盘会比较有盈利。如果要赚取利润，就是要在那个地区还没发展的时候低价买入，等到房地产升值的时候，回报才会高啊。我就是考虑到，如果做这样的投资，资金会被困着，长期下去不是办法。公司中你做一些可以快速拿回利润的投资吧。资金不是问题，我们可以向银行贷款。再说，我们不是要炒楼，是要长远的回报。麻烦你拿回去修改好吗？好吧，我先出去了。德刚，下午我们一起回家。这几天是我的排卵期。不行啊，今天我有点事要处理。不能推掉吗？不大好吧？不如晚上我早点回去陪你。好吧。我叫你安排的事情进展如何？放心，我都安排好了。那就好，谢谢你。就是这里了。谢谢你。孩子，爸爸来看你了。你过得还好吗？本来多几个月就可以把你生出来。可是，一场意外却把你带走了。你不要怪妈妈，失去你，妈妈比谁都痛苦。自从你走了以后，妈妈变得很情绪化，一直想要生孩子。有时候爸爸很累，妈妈还是坚持要我配合她，只要妈妈开心。爸爸做什么都无所谓，可是妈妈却怀疑爸爸做了对不起她的事。
爸爸对妈妈一心一意，从来没想过要背叛她。爸爸和妈妈好不容易才在一起，我会好好珍惜这一切。可惜，妈妈不知道爸爸的心意。孩子，如果你有机会投胎，一定要再回来做爸爸和妈妈的孩子。走吧。我一直以为最爱孩子的人是我，可是我却没有想到，要为孩子设牌位。德刚看起来虽然没什么，但是他其实比我更伤心。他那么细心。我竟然怀疑他跟凯清在我背后做出对不起我的事，我实在不是一个好太太、好妈妈。宝宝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你又来这里做什么？就算真的给你看得真好，那又怎么样？是你自己说的，不能再跟真好在一起了，你还有脸来见他？大仙，争气点，以后不要再来这里了。姐，我出去一下啊，你要我买什么吗？不用啊，来。就看这一次就好了，最后一次。不好意思，你有没有看到一个女生穿绿色衣服的？没有。大阿婆，你为什么这样破坏我的好事？小娜知道珍珠把我赶出门，她很生气，她把小子给带走了。都是你，你为什么这样破坏我的好事？这是你的报应！你还跑？我看你还跑去哪里？我已经报警了！救命啊！你流血了。没事，我没事。小心点。没事。你们怎么会伤成这个样子啊？他是为了救我才会伤到的。我没事，皮外伤。
你还说没事？你的腿上次被撞伤到现在都没痊愈，现在又伤成这样。我的腿没有受伤，真的没事。慧玲啊，我要走了。这是他的药，记得要定时吃。我会的。你也好好休息啊。我去给你倒杯水。你放心吧，我们已经报警了，艾芬不会再来找你麻烦。今天真的谢谢你。好，我走了。其实，你心里还是爱着真好的，是吗？我好羡慕真好，你们在一起的时间虽然不长，可是对彼此的感情却好像在一起了很久了一样。我知道不管怎么做，我都不可能取代他。对不起。干嘛讲对不起？我看得出来，正好还是很爱你的。上次你发烧，其实也是他来照顾你，只是他不让我告诉你，免得你不高兴。你们何苦这样子互相折磨呢？很多事情你不明白的。只要心里还有对方，没有解决不了的问题啊。不要因为一时的执念，造成一辈子的遗憾。真的除了手没有别的地方受伤啦？真的没有，放心啦。这个大混蛋！我当初啊，一定是瞎了眼才会嫁给他。我一定要找律师申请禁止他靠近我们呢。那也好。这次真的多亏大仙的出现，要不然啊，你已经躺在医院了。大仙真的没话说，都已经跟你分手了，还对你有情有义的。我宁愿他对我狠心一点，那我不会对他有任何幻想。现在他对我这么好，我真的不明白你们在想什么。明明就爱着对方，为什么死都不肯在一起？姐，你又不是不懂我们之间的问题。大仙的妈妈是因为我而死的，现在大家的心里都有个结，我们两个人在一起是不可能开心的。那些都是意外，好不好？都不关你的事。别说姐没有劝你啊，想爱就敢敢去爱，不要等到他有了别的女人，你才来后悔啊。是否有一段时光，让你想到就心酸？为了爱，曾经什么都不管。我们用青春去交换疯狂，让日子难忘，却忘了学会原谅。我们其实都一样，用委屈成全梦想，微笑不想太轻易被看穿。如果能重来，你是否还会认定就不放，还是只想找个人相伴？大仙，这一阵子我尽量去忘记你，
可是还是忘不了你。今天你不顾生命来救我，证明你心里还有我。既然我们心里有对方，为什么不要在一起呢？不管以后会面对什么困难，我都愿意和你一起面对。明天我会在咖啡等你，如果在咖啡关店之前你都没有出现，我就明白你心里在想什么。以后就当没有你这个人在我生命出现过。我们其实都一样，用委屈成全梦想，微笑不想太轻易被看穿。如果能重来，你是否还会认定就不放，还是只想找个人相伴？当回忆在夜里不停回放，写下疲惫和不安，开始懂得享受平凡的陪伴。当幸福回到最初的模样，谁在你身旁？原来简单是最美的时光。当回忆在夜里不停回放，写下疲惫和不安，开始懂得享受平凡的陪伴。就当幸福回到那最初的模样，谁在你身旁？那些远方。是否有一段时光，让你想到就心酸？为了爱，曾经什么都不管。如果能重来，你是否还会认定就不放，还是只想找个人相伴？当回忆在夜里不停回放，写下疲惫和不安，开始懂得享受平凡的陪伴。当幸福回到最初的模样，谁在你身旁？原来简单是最美的时光。当回忆在夜里不停回放，写下疲惫和不安，开始懂得享受平凡的陪伴。就当幸福回到那最初的模样，谁在你身旁？那些远方一直都在手上。是否有一段时光，